你是 Yes Man 吗？停止便利贴人生，欢迎来到找两光。好，所以嘞，我们今天再一次看一下 Dcard 上面的问题是什么？习惯帮别人，大家把你当工具人，为什么要当好人？小明是超级大好人，热心助人，无条件地爱同事，所以同事有需要他都会帮忙，但却被主管骂。主管说你不应该无条件帮忙其他部门的同事，被更上层的上司看见，会认为我们部门不忙，不需要再加人。当下纠正 A 员工。好，我们来看最多赞的解答，就是拒绝，除非有好到非常好在帮助。越是善解人意，越是被糟蹋。当哪一天你发现你用尽全力在帮别人，甚至到了委曲求全的地步，而对方完全没有看在眼里，甚至觉得这本来就是你该做的事，你受的伤够多够重了，自然就会改变了。我自己也是这样过来的，加油！哇塞！怎么听起来这么悲啊？就是职场当中就会碰到这样的事情啊。你觉得好人与烂好人有差吗？差一个字啊。你觉得基督徒我们会不会被人家要求要做一个所谓的烂好人，在职场上面，或者说你对你自己会不会有这样子的期待，说，就是我们要爱人嘛，然后呢，我们要尽可能去服侍人嘛。我没有这样子的话，是不是没有好的见证呢？你觉得呢 ？OK， 基督徒，如果我们今天说我们要做好人好了哈，对，那这应该是出自于一个本性本能 natural， 去做，所以代表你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你不会不开心，因为你就是这个样子。你不会强迫自己这样子，但是当你开始觉得不舒服的时候，我认为那你就应该要停。我觉得这是回归到是说你怎么面对人家给你的要求。我们面对所有的要求，那你不回应的原因，或者是你都一直顺着他们，是为什么？是不是因为你害怕得罪他们？有可能，很多人是出于恐惧害怕。对啊，那所以你不是好人啊，所以你也不要说我一直做烂好人 ，no。你是被威胁，你害怕，你出于恐惧，所以你也不是出于你自己是一个好人啊。因为你知道，我很喜欢看一些，就是有关于一些职场上面的这种录剧。那我就觉得说，其实真的你会发现在职场的上面，当然我觉得那是戏剧了，可是其实真的有蛮多人喜欢占人便宜的。对，如果同事某些事情不想做的时候，他们就会找那个倒霉鬼去做他们不想做的事情。那如果你就是那个烂好人，如果你不懂得怎么样子能够去拒绝的话，很多的时候那些事情就会落在你的身上。最惨的是，大家会认为这是理所当然的，除非你真的是一个超级无敌正面积极的人或什么，你都觉得人生发生什么事情都是神给你的试炼，或者是什么，不然的话，我觉得没有人受得了，这种哪有人受得了的？我觉得这就是真的是成为了职场的霸凌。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个的 sense 是说，我该不该接受？对，我愿不愿意是这个样子？因为不只是你说烂好人好了，就算是如果你在一个我觉得是霸凌的环境，比如说老板的要求，对，是过高，是。我想要问问你的同工有没有这样的感觉？但是我觉得其实就是真的，有些时候人会有这样子的感受。会啊，你知道这是为什么？我们就讲说人不完美，所以你看到其实是 every level， 我们虽然很不喜欢那一个，比如说印度的有种叫什么阶层的这个制度，但是其实你仔细的去看，是在每一个里头都有这种制度在。比如说在医院里头，我以前看不出来哪一个的医生是比较资深的，他们就教我，他就说你就去看，袍子越长越资深，短短的那就是刚进去的，所以他们最菜。所以呢，他们也不敢怎样。女生故意剪短的。No， 他们也不敢怎样。上面的医生对他们说话，他们就是。然后医生走了，
不一样了，因为还有欺负下面的人，下面的是谁了？对护士，对，护理师。我是说美国的，不是台湾的。这 Grey's Anatomy，不要台湾的护士，等一下护理师，等一下你来骂我们啊，我好紧张。然后他们就会去什么？他们就去霸凌那一个清洁的，清洁的那一些的，对不对？所以我看到的是，我觉得这就是一个破碎的世界里头所发生的。那我要问啊，怎么样在这破碎的职场或是破碎的世界的里面可以生存下去，或者说可以活出一个基督徒好的见证？哇，这个讲得真好，所以我来问一下光哥，他的答案是什么？我的答案是这样子，你需要学习怎么样子能够有健康的界限。Yeah， 我觉得不是说懂得去拒绝人，而是说懂得要有好的界限。然后呢，你必须要排出你工作上面最重要的优先次序是什么。我觉得刚刚问的那个问题就是说，你如果自己本分的工作没有办法做好，你一直做别人的工作的话，那我觉得那就不是一个有智慧的方式。而且呢，你是在造成别人没有办法为他们自己的工作、为他们的生命去承担起那个他们该承担的责任。你在害了他们。对，其实你在害了他，你也害你自己啊。对，如果你会发现说，我一直对我的同伴丢给我的工作，因为我觉得我很看重这个关系或什么，我一直对他说 yes。可是呢，我可能是对于我的主管或者是我的领袖，我都一直在对他说 no， 我不要。那你就发现说，其实这个就有点怪怪的。我认为大家不要一直害怕说，那如果这一个人不喜欢我的话怎么办？我们太担心冒犯别人。对。这个就会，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啊，那如果这个人是你喜欢跟欣赏的对象的话，你会不会很甘愿要做他的工具人？我觉得应该会吧。对啊，就是你做每一件事情都要心甘情愿的做，要不然就不要做。很开心的当工具人，对，是这样子吗？就你要很快乐的做，你就觉得自己不是工具人。对，真的跟心态有关系。对，是不是？因为你看父母愿意去做工具人呢，做牛做马，但是因为爱啊。但是如果你真的在这一边，在工作上面，你已经觉得你一直在替人家扛，我要跟你说，那你不要扛。那讲白了就撕破脸，那宁愿撕破脸，要不然你就撕破你自己的灵魂啊。对啊，我觉得有些人害怕冲突啊，所以要刚强壮胆。对立啊，对。我觉得不要害怕。而且有些人他会让你觉得你不帮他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呢，会让你觉得有愧疚感、有罪疚感，那种控告定罪，就觉得说你都没有爱心啊，你能够帮忙为什么不帮忙啊？有些人他真的很懂得怎么凹你，那我觉得你真的需要去懂得怎么去面对这种罪疚啊。这种亏欠啊，因为其实我觉得很多你不是在爱里面做的时候，你就是在罪疚、亏欠，或者是在恐惧的里面去做这些事情。那我告诉你，长久以来对你真的是像你讲，对你的灵魂、对你的心是不健康的。我觉得有一本书我蛮喜欢的，这本书叫做《可以善良，但你要有底线，不当好人》。它里头有一句话，它这样说：在职场上，与其讨好同事，不如把精神花在把工作做得更好。我们从小被教育成，只要被人讨厌，就是让人失望。这其实是个迷思。与人为善一样，可以有底线、有立场、有态度，反而才会被人尊重，才能堂堂正正活出自我。对，我觉得这真的很重要。其实我要讲我自己的例子，就是我一开始进到教会里面服侍的时候，其实大家真的对我有很多的误解。OK， 因为我是一个很专注在我要做就是神呼召我要做的事情上面，所以呢，有些的时候我真的，譬如说我不喜欢去玩这种职场政治啊，或者是说你知道吗？就是我必须要很诚实的讲，有些时候教会也有教会的政治啊，是同工跟同工之间的那种关系的 dynamic 啊，我对那些东西的时候，我的感受性都很低，所以其实我真的不在乎别人讨厌我，我真的不在乎别人怎么看我跟怎么想我。我那个部分我就会放得很低，因为我真的觉得说，我做神要我做的事情，或是我做我这份工作要做的事情，都来不及了，我还在管你喜不喜欢我，我还在管你的想法，我还在管说其他人怎么看我。其实我把这些东西都放在
我不是说我是很骄傲，不去管人的感受，可是那个并不是我的 priority， 那个是我很后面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很容易遭人家的误解，我很容易让别人不舒服。可是我相信一件事情，我相信的是，如果你的心是对的，迟早你职场的同事他们会知道。如果你不是出于恐惧，而是你是真正出于爱人去帮助人的话，我认为时间久了以后，他们会认识真正的你是谁。OK， 来，我给你5句话，你跟我讲对还是不对，然后你的看法，好不好？好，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一本书。他说，真正成熟的大人不会轻易交出主权，也不会迎合周遭。对啊，所以这个是真正的成熟，因为不成熟的话，你就会很害怕周遭人怎么看你。OK， 来，问题往往只会在该被解决的时候降临在得解决它的人身上。我对这一题我有一点的，可能要看在套用在什么地方吧。你知道，其实就有人问我说：“哎，关元牧师，为什么教会也不试着去买疫苗？”这个压力给我的时候，我其实说真的，我刚开始真的有压力耶。我觉得对耶。为什么我不试着去买疫苗？我完全没有压力耶，真的。但是因为我认为，其实我觉得我看这东西看很广。我觉得这个社会当中不是只有教会，是我觉得这个社会当中有很多不同的团体或什么。从这个社会的角度来讲的时候，我觉得神可以透过任何一个单位或是机构来祝福这个社会，来祝福这块土地。所以我觉得我不会认为说今天是教会或今天基督徒就有所有问题的解答。我觉得反而是说，我们要一起为了这块土地，我们到底能够付出的是什么？那我们一定有我们的责任，我们不要去逃避我们的责任。可是不是我擅长做的，或者不是我有这个恩赐才干或者资源的，我不要打肿脸充胖子啊，对不对？所以又回归到我们真的要划清界限，有些认识自己，认识自己。OK， 他在这边有讲一句话哈，争执是必要的修正行为。目的是守护与重要的人之间的关系，应该是说你不要害怕会发生冲突。Yes。那如果我觉得我真的看重这个关系，我应该要当面的跟你讲清楚，而不是我就是表面上答应你，可是我里面很多的受伤，很多的苦毒怨恨，或者是说我就直接拒绝你，然后我们直接大吵一架，或者是我们直接就是所谓在职场上面的井水不犯河水。Yeah。我觉得正确的方式是怎么样透过正面的沟通，然后呢，能够让对方知道你的心。沟通是重要，因为有的时候叫磨合，对，一磨了才会合，你不磨也不会合。对，不要害怕磨合。箴言又说铁磨出刃，对，所以大家磨在一起不是坏事情。对，所以当你觉得不开心的时候，要沟通。对，他可能也不是故意的，对不对？有些事情 ，OK， 了解将自己的正义强加于人是一种傲慢，并拥有实现自己正义之力量。好深奥哦，这一题。没有，我觉得真的，我觉得其实基督徒很容易这样做。OK， 我们把我们所认为的公义套在别人的身上，我们认为别人应该要怎么样，所以我觉得这个世代真的有越来越多正义，所谓的正义魔人啊。对，你懂我意思吗？就是在职场上面也是一样啊，就是你觉得说，我觉得这样才是对的，然后你就把你的这个东西价值观硬要塞在人的身上。那我觉得其实呢，有些时候真的不是这样子。对啊，逆境是用来克服的，战场是用来度过的，挫折是用来品尝的。这个讲得很好。就是说你面对这些事情，就说人生会不会有逆境？会。职场当中的时候会不会有需要一起打仗的时候？会。然后呢，人生会不会有挫折？当然会。但是这些东西你都可以用一个不一样的心态去经历。你可以享受在这个过程的里面，知道说有一天这些东西都会为你自己的生命来效力。真的是我觉得基督徒不要逃避职场上面的。我们常常一直觉得职场的这一些的困难，甚至我有的时候听到说，这职场太黑暗了啊，我一定要换一下。有的时候我同意，但有的时候我也觉得，但你问但以理他怎么换？对啊，对不对？他职场更黑暗啊，对不对？对你就是光，黑暗应该要逃跑。你要来找两光，来找两光，太好了，太好了。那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所聊的这些东西，然后呢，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可以听到
我们所分享的。那我们真的希望透过这个节目呢，让信仰可以很生活化，没错，可以非常的 practical。那所以如果你对于信仰上面，或是对于你正在不管今天是职场啊，任何生活的一个层面，你有些什么样子的问题，然后希望我们可以提出来一起来聊，给大家一些不同的看法、见解或是讨论的话，都可以写在留言板上面。没错。然后呢，我们的团队他们就会继续的来规划这样子的节目。我们下个礼拜再见，拜拜，拜拜。